又怀孕了的。不能骂脏话，你鬼给话就怀孕。就是好像也变瘦了，瘦很多。对啊，压力太大。对。怎么样的压力太大？嗯，因为直播本来就是比较高压力的工作，所以我觉得就是难免会有睡不好的问题。现在大概46、47，我记得生完小孩有快90吧，就瘦了一个我。还有要再买房吗？要再买房吗？台中应该会想，有在规划，因为我现在就是台中是租的嘛，对啊，就有在规划说，哎，可能就是台中不要再租了，然后可能要再买。我觉得啦，就我本身会想要就是至少要70平，对啊，因为有小孩啊，有家人啊，这样比较够住。现在动物还有吗？卖掉了？没卖，嗯，还在。之前是想要卖，然后还没卖掉，还是就没有要卖？其实我的习惯其实是。我买进来我不会卖，对啊，因为我觉得就是因为我比较传统嘛，我就想要留给小孩。